大家好，我是瑞，欢迎打开 M2 档案。2025年对于台湾演艺圈来说，算得上是开年不顺啊。先是从小到大陪伴我们的大 S 不幸患流感离世，年仅48岁，让人不免扼腕叹息。然后呢，是著名女星吴佩慈的未婚夫纪晓波被踢爆是缅甸最臭名昭著的电诈团伙 KK 园区的幕后老板，还利用老婆的人脉骗人过去当猪仔，人设一夜崩塌。不过啊，这里边最劲爆的莫过于昔日偶像剧男神李威卷入了一桩骇人听闻的精舍谋杀案。不仅是李威和他的妻子从一开始的证人变成了主谋，教唆安排信众作伪证，此案啊更是涉及到了宗教团体虐杀成员、教主敛财、洗脑教众、光天化日之下台北街头运送尸体等等一系列匪夷所思的行为，简直就是电影《周楚除三害》里面的情节照进了现实。都说是人生如戏啊，李威以及他背后那个佛法无边的神秘上师，究竟是如何跌下神坛的？从镁光灯到聚光灯，从华服到囚服，到底是邪教害人，还是利欲熏心？下面啊，让我们来一起走进这起新鲜出炉的台湾精舍杀人案。2024年7月26日，台北市警察局接到报案，称一位蔡姓女子在家中突发疾病，人事不省。警察和急救人员赶到那处位于台北市大安区的地址时，发现是一处在当地小有名气的私人精舍，内里装修豪华，而那位躺在床上的50多岁的女事主已然全身僵硬，没有了呼吸和心跳。在检验遗体的过程中啊，警察发现了死者身上有很多深浅不一的淤伤和划痕。而且根据皮肤上的尸斑分布，他离世已经超过24小时，并且在死后还被移动过。而且他并不是这处精舍的业主，而是众多在此修行的信徒之一。只是跟其他人只是白天过来打卡不同，蔡女士呢在此已经常住了2个多月，类似于是走读和寄宿生的区别。这儿啊，咱们多说一句这个精舍哈。根据权威的佛学大词典给出的解释，精舍呢其实就是梵语里寺庙的意思。在佛教发源地，无论大小寺庙都可以叫做精舍。不过在传到中国并且发展了几百年之后，只有规模比较小的修行场所才被叫做精舍。相较于传统的寺庙，精舍的规模和功能性都大为简化，通常是一个法师带领着10几名的俗家弟子烧香礼佛、讲经论道，偶尔呢也会应邀进行一些法事。精舍的地点呢，也不拘泥于深山老林，一定要远离红尘，而是干脆大隐隐于市，在普通的居民楼里摆上佛像香炉，心中有佛，便能开拓一方清净修行的天地。蔡女士出事的这间精舍啊，就属于这种。根据台湾《镜周刊》的报道，此间精舍的领头上师是在佛教圈小有名气的作家王运，出版过不少的相关书籍，弟子众多，香火兴旺。而这位去世的蔡女士之前也是一个事业成功的会计师，只是不知为何身家百万，在台北有自己住处的她，会在这间小小的精舍一住数月，并且还殒命于此。法医出具的尸检报告将蔡女士的死因定为横纹肌溶解，也就是人体的横纹肌细胞坏死后释放的毒素进入血液循环系统，最终造成肾衰竭。这个横纹肌溶解症的成因有很多啊，比如说过度锻炼导致肌肉细胞坏死，或者是滥用药物、酒精中毒、长期卧床。而地震幸存者在被长时间挤压在一个狭小空间时呢，也非常容易发生这个横纹肌溶解。而另一大发病原因，则是遭受了长时间的殴打和虐待，尤其是受害人被强迫处于一个不正常的体位，比如说匍匐下跪、捆绑倒吊，再加上外力击打和体罚，很容易在短时间内就会出现呕吐、昏迷、尿液颜色变成棕色等严重症状。如果不加以救治，死亡率极高。加上蔡女士身上发现的那些大量淤伤，让警方不得不怀疑她是被人残忍虐杀致死。如此恐怖的凶案是如何发生在一处佛门静修之地的呢？警方对精舍内的其他信徒、报案的女住持以及上师王运都进行了问话，结果所有人都异口同声地说对蔡女士的死并不知情。至于她身上的伤，信徒们说是因为蔡女士情绪不稳定，平时就有自虐倾向，这些伤啊都是她自个儿搞的。女住持则说是蔡女士得了新冠肺炎之后，走路时常跌倒，所以身上有撞伤。然而啊，在警方调取了精舍附近的监控录像之后，
发现在7月24日晚间，蔡女士和精舍的吴姓女住持、江姓女信徒、李姓男信徒一起结伴离开，走进了距离精舍大约1公里的一处茶社。几个小时后，这几个人的身影又再次出现在了监控中。但和先前有所不同的是，这回蔡女士是坐在一个手推车上被人给推回来的。对此吴姓女住持说，当晚在茶室用餐讨论事情，蔡女士一时闹情绪，加上她不知道怎么搞的，全身发臭，因此就没让她坐车，而是以板车拉回了精舍。李姓男信徒说，是因为蔡女士乱动会掉下车，而那个江姓女信徒则说是蔡女士不想走路才用推车的。那这3个人的说辞完全对不上显然没有老实交代。然后呢，当警察把监控录像进一步放大且提高清晰度之后就看到了非常惊悚的细节。蔡女士耷拉着头一动不动，身体居然是用一层一层的塑胶袋和打包用的胶带捆在推车上的。结合之前法医报告中显示，蔡女士在被发现的时候已经死亡超过24小时，以及她在死后被人移动过，刻意做出死在床上的假象，警方有理由相信，监控中拍到的坐在板车上的蔡女士其实已经是一具尸体，而那3人其实就是在运尸。光天化日之下在台北街头搬运一具尸体，这是听起来都不可思议的事儿。不过后来媒体发现，在案发当天刚好就是台风格美登陆的日子，大多数民众都听从气象中心的警告待在家里，路上空无一人，所以才让他们顺利的把蔡女士的遗体从茶社运回了精舍，直到第2天打电话报警，这才东窗事发。拉着推车将死者运回精舍，原来人被塑胶袋和胶带捆绑，住持和信徒却辩称是死者不想走路，怕他掉下推车，从案发茶馆到精舍徒步走了1公里。这间茶社和精舍一样，同样是由上师王运进行经营的，不过平日里只接熟客，在案发当天并没有其他人在场，而茶社内唯一的摄像头线也被人刻意剪断了。而精舍呢，则根本没有任何监控，因此蔡女士到底是如何去世的，以及她的尸体被运回精舍后又发生了什么，都不得而知。而且相关的3人以及精舍的负责人王运又对警方守口如瓶，一口咬定蔡女士是在不小心摔倒后突发疾病去世的，这就让整个案件的调查陷入了僵局。直到2024年年底，警方手中掌握了一份录音证据，内容呢是一名男子教这些在精舍中的修行信徒如何应对警方的问话，要他们在面对和蔡女士相关的问题时不是说不知道就要说不记得，而且更切记千万不能说出当晚对蔡女士进行过教诲一事。这无异于是坐实了蔡女士不仅是被教友们集体凌虐致死，他们还试图串供，企图在警方面前瞒天过海。如果不是其中一人实在是良心不安，偷偷用手机录下了证据交给了警方，那么蔡女士也许真的就会成为精舍中的一缕冤魂而最令人震惊的是录音里那位侃侃而谈教人如何做伪证的男子，居然就是曾经在两岸3地红极一时的偶像剧男星李威。作为这间精舍中修行多年的主要弟子之一，李威和妻子在案发后曾经2次以证人的身份被警方叫去问话。也许是多年演戏磨练出来的演技了得警方一直都没有对他产生怀疑，直到这个录音曝光，铁证如山，才发现他不仅仅是整个谋杀案中军师级别的主谋之一，更是在蔡女士被折磨致死的过程中一直在场，不仅没有报警，还帮忙掩盖罪行，这跟他在屏幕上重情重义的人设相去甚远。我最看不惯的就是刻意欺负别人的人。不过也有人表示，李威走到如今这一步，其实并不令人感到意外。从年少成名、爆红大火，到后来沉迷信教、隐退多年，他每一次的人生选择，好像都伴随着各种各样的争议。说他是抓马圣体，一点儿也不为过。李威原名李义伟，1980年7月9日出生于台北市。不仅他自己进入演艺圈堂弟李毅也是台湾一位知名的主持人，而亲弟弟李义成则是一位健身网红博主，出版过一本叫做《一休陪你爱瘦身》的畅销书，可谓是一家子都多才多艺。不过维基百科中提到，他的父亲呢是一个黑帮领袖，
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样的家庭背景，让他在成名作《吐司男之吻》中演起黑道太子爷来格外的得心应手，入木三分，还因此入围了台湾金钟奖戏剧类最佳男主角奖。也是因为这个剧的大火，他将艺名改为了和剧中男主角一样的名字李威，从此开启了自己的演艺之路。之后他又出演了《吐司男之吻2》《甜柠檬之恋》以及古装大戏《英雄本色》，以帅气英俊的长相为观众所熟知。台湾 Much TV 电视台曾经发起过一次投票，要观众去选出心中的10大放电男。李威呢，以非常微弱的票数之差屈居第2。仅次于因为《流星花园》在整个亚洲红得发紫的言承旭，但是足够吊打什么金城武、吴彦祖一众男神了，可见当年李威的人气有多高啊！而且他不仅会演戏，还会唱歌。早年间以微卫男团组合签约，跟他搭档的另一个成员呢，是后来一样大红大紫的林佑威。这个组合解散后李威签约了滚石，发行过一张名为《迷彩李威》的个人专辑。尽管销量平平，里面的歌也没有大爆，不过好歹也算是成为了一个跨界艺人。不过很多的观众真正的认识李威，可能还是07年大火的台剧《放羊的星星》。这部由林志颖担当主演的经典台剧，尽管只有20集，但是制作精良，演员颜值演技都在线，剧本也是相当能打。一经推出，便在两岸3地引起了收视狂潮。之后还多次重映，甚至被泰国的电视台买下了剧本的版权进行了翻拍。李威在该剧里头饰演男2号，众家的三公子。尽管他在里面呢，依然走的是霸道总裁家的叛逆贵公子的路线，演技上并没有什么太大的突破，但是架不住这个剧实在是太火了，于是他也跟着跻身了台湾的1线偶像明星。之后又凭借在《斗牛要不要》里面的表演，入围金钟奖最佳男配，事业进入了巅峰期。不过比起在屏幕上的多姿多彩、光芒四射，李威在台下却一直是争议不断的。2013年，他签约东方卫视，成为较早一批闯荡大陆演艺圈的台湾艺人。先是出演了一部叫做《千金归来》的电视剧，听这个名字就知道，又是霸道总裁、富家千金的炫富偶像路线。但是呢，这次的反响却非常一般。值得一提的是这部剧的男1号是后来卷入嫖娼丑闻而被封杀的李易峰，加上这次李威因为涉嫌谋杀被捕，同一个剧里的男1、男2都因为犯案而翻车，也算是创了个不太光彩的记录之后李威又接了包括《新济公传奇》《向幸福奔跑》等多部影视剧，但是不管是口碑还是收视都非常普通。而他呢，也从一开始的男1、男2，逐渐的就变成了男 N 号，甚至是没有几句台词的路人甲。就像很多在过气边缘挣扎的男明星一样，他开始频频的参加一些综艺节目和真人秀，赚钱的同时呢，也试图通过拉高话题度来翻红。其中就包括了一部名为《火线英雄》的有关消防员日常生活的真人秀。在开播前为了给节目造势，不仅是栏目组在网上抛出了台湾男星接受大陆军队训练为题的受训生活照，李威自己也在微博上写道，从部队新兵中心出来了，分离的那一刻还是忍不住掉下眼泪。我只想说一句，我的消防兄弟们，你们都是我的骄傲。可是很快台媒就挖出李威当年曾经以患有家族性遗传僵直脊椎炎为由，申请在台湾免服兵役。那这会儿又跑去在大陆的真人秀里面摸爬滚打，不免让人怀疑他是为了逃避兵役而进行了病历造假。除去这些朝三暮四的行为引发的争议李威的感情生活更是堪比8点档的剧情早年间他在拍摄喜剧《青春六人行》的时候，和同组的女星徐伟伦传出绯闻，但是遭到了李威方面的否认。不久后他又拍到了和另一位女明星陈怡蓉举止亲密，疑似脚踩2只船。2007年，徐伟伦不幸车祸身亡后，李威未能出席他的告别仪式和悼念音乐会，这一举动引发了媒体和公众的热议。有报道指出，李威是被拒之门外了，但也有种说法是他因为种种原因未能出席。2009年李威又和萧亚轩传出了恋情，并且还被狗仔多次拍到在女方家中过夜，但是李威却表示两人只是朋友，晚上相约打麻将而已。之后他又和王心凌、林奕欣等多位女明星传过恋情，堪称女神收割机但是呢，李威却通通予以否认，简直是把不承认、不拒绝、不负责3不原则发挥到了极致。
这里面最狗血的莫过于2014年发生的床照门了。当时呢是李薇被传出和大陆女星姚笛谈恋爱，两个人还被拍到一起同游日本和泰国。结果这一举动惹怒了当时李薇的同居女友杨紫晴，她在网上曝光了和李薇的一系列床照，以及只穿了内衣内裤的亲密照，让人看了直呼辣眼睛。对此呢，李薇愤怒地发文反击，说杨紫晴根本就不是他的女朋友，照片呢也是1年多前的旧照，并且暗讽女方就是为了炒作而故意爆料。结果杨紫晴也毫不示弱，随即发出了一张给男人剪指甲的照片，尽管都没有露脸，但是男生那内裤的花纹和之前李薇床照中穿的一致。然后他还不忘留言说，谢谢你，原来我就是一个被你玩过的婊子，发条微博就一脚踢开了。就在两人在网上撕得难解难分，骂战越发不堪入目时三角恋的另一个当事人姚笛却通过经纪公司云淡风轻地表示，他和李薇只是工作上的往来，并无任何感情纠葛。后来姚笛嫁给了一位富商，不管是李薇还是当年被他插足的文章马伊琍，都成为了过去式。只能说李薇在姚笛面前实在是段位不够，才落得最后竹篮打水一场空。不过事后网友扒出，那个杨紫晴也不是什么省油的灯。她自我介绍说是艺人及经纪人，但是网上能够找到的相关信息，仅仅是曾经参加过一档名为《非常完美》的相亲真人秀节目。她在和李薇撕破脸分手后的1年，又成为了陶喆出轨门的人，完成了从被小三到当小三的完美闭环。不得不感慨一句，娱乐圈就是个圈，转来转去都是虚情假意。娱乐圈就是个圈，里面拱来拱去都是精虫上脑的二师兄年轻时候的李薇呢，虽然偶像包袱重了点，绯闻缠身，但是性格直率，嫉恶如仇，面对不平的事敢说敢做。上康熙的时候呢，就说自己最看不惯欺负别人的人。从读书的时候，他就会为了朋友出手。我最看不惯的就是刻意欺负别人的人。就是说我最不喜欢就是会那种人，会刻意去欺负别人，那种我就不会客气。只可惜跟他旺盛的桃花运相反，他的事业运却持续走低。到了2020年，新冠疫情对行业产生了巨大影响，李薇在2021年就返回了台湾，并没有继续接戏拍戏，而是专注佛学，而且成立了一家专营高档茶具的公司。而他之前频繁更新的微博，也在2021年11月发出了最后一条怀念徐伟伦的信息后，就再也没有发过新的动态，几乎是完全从公众视野中消失，直到这次涉及精舍谋杀案才被重新提及。按理来说，潜心修佛，一心向善是好事他怎么就变成了个杀人犯了呢？于是很多人就把目光投向了那个精舍的负责人，也是所有信徒的精神偶像王运，觉得他修的根本就不是佛法，而是洗脑信众的邪教。根据《镜周刊》的报道，64岁的王运本名王江镇，曾以王运老师为笔名，出版了多本宗教、心灵成长类的书籍。在他的个人网站静运于书里，自我介绍说，他是一位博览群书、孜孜不倦解答人生疑难的文字工作者，融合东方文化传统精神以及西方科学观的沉思者。他还宣称自己的著作被翻译成外文后，连续3年登上亚马逊畅销榜第1，连美国的公交车上都打着他的广告。对此我们专门去 Amazon 上看了一下销量榜，王运老师的青城山系列作品，甭管是走向青城山、云越青城山还是归来青城山这销量看上去都跟第1是8竿子打不着。要么就是他所说的那网络书店亚马逊和咱们平常认知的贝佐斯名下的亚马逊图书根本就不是一回事儿，要么就是想用李鬼扮李逵蒙混过关。甭管听起来多高大上，往自己脸上贴多少金，结合他后来的所作所为，其实就能总结成4个字：邪教教主有一位跟他多次接触的佛学界人士向记者透露说，王运的这处精舍装修豪华，里面收藏着很多珍贵的古董字画，形同佛教招待所。拜在他名下的弟子，除了李薇这种明星，还有多位政府高官、法官、律师及白领人士，大家定期上课聚会，关系十分紧密。王运本人呢，却非常的神秘和低调，从来没有照片流出，就连脸书上的头像用的都是一张自画像。如果不是信徒和熟人介绍，根本见不着他的面。这次哪怕是被捕，
记者也只能远远地拍到一张模糊的全身照。那位爆料人士跟记者描述说，王韵身材不高，但是保持得很好，留着一头齐肩白发，颇像一位仙风道骨的得道高人。王韵对弟子们说，他不仅是位藏传佛教的修行上师，还修习过太极、少林等武学秘籍，更是个古董字画的收藏大家，甚至还是一位出过唱片的歌手。据一位有幸聆听过教主仙乐的人所描述，王韵的唱片尽管都是翻唱一些70、80年代的老歌，但是歌声极具穿透力，听得弟子们如痴如醉。如果这些都还不够的话，那么王韵还有另一个杀手锏，那就是他不仅精通茶艺，收藏有大量高级南投蜜香红茶，还专门训练了2位美女负责端茶倒水。一旦有政商两界的贵客上门，他便会开放那间茶室，好茶配淑女，红袖更添香，让人流连忘返。当然了，这仅仅是对于那些在王韵看来对他有用、有帮助的权贵阶级才有的待遇，那些追随他的弟子们可就没这么好运了。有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教徒对记者透露说，王韵对弟子不管是精神上还是经济上，都实行了压榨，要求他们倾家荡产，出钱来供奉他这位上师。在王韵被捕后警方从他的住所内搜出了2700万的现金，包括案发地在内的精舍、茶室等4处物业。这4处物业呢，虽然都不在王韵的名下，但他却是实际的拥有人。可见他这些年对信众们是做到了敲骨吸髓，榨干了每一分钱除了给钱外信徒们平日里更是要打扫做饭、洗衣叠被、开车接送、按摩捏脚，全方位无死角地伺候他。稍有不从，王韵还会开启精舍内独有的教训模式，从跪罚到被戒尺殴打体罚，花样百出，看不出半点修佛人的慈悲为怀。更有甚者，他还会鼓励和教唆别的教众参与到凌虐中来，美其名曰是为了对对方好，要通过必要的手段来将其拉回修道的正轨上来。警方怀疑蔡女士很可能就是在这样一个集体施虐的教训模式下被活活打死。那蔡女士又是如何得罪了王韵这位大师的呢？根据一份法院的判决记载，王韵在成为佛教上师之前曾经是一个风水师。前妻和2个女儿多次陪他前去香港、澳洲等地看风水，前妻呢还会帮忙拿法器，张罗各种仪式。而那些看风水得来的顾问费雇主包给他的红包，那这些东西都由前妻保管。2个人在2014年离婚，王韵向法院提告，要求前妻把这些年拿走的钱退回给他。不过2个女儿却站在了母亲这边，不同意给王韵那个老登退钱，理由是他生活奢华，爱吃高档餐厅，住5星酒店，家里头做饭必须是昂贵的有机食材，连喝水都只喝进口矿泉水，袜子更是只穿1次就丢掉，简直是把日子过成了低配版的慈禧老佛爷呀。除了吃穿讲究之外，家里还养着2辆车，精舍里装着9个空调，这些开销每月都要15到20万台币。王韵之前看风水赚的那点钱，早就被他霍霍得一干二净了，很多时候还需要母亲自掏腰包往里头补贴，哪还有钱退给他呀？王韵呢，却对此表示不服，向法院申请对前妻的经济情况进行查账。而他找来的这会计师就是他的弟子蔡女士。一方面呢，是因为蔡女士的确经验丰富，业务过硬；二来估计是他想着能把这会计费也还。可是蔡女士也是巧会计难查无钱之账最终法庭还是驳回了王韵的分钱要求。而王韵觉得自己平白无故损失了几百万于是就把这个账算到了蔡女士头上。根据《镜周刊》的报道，早在蔡女士去世几个月前，王韵就以她需要加强训诫才能修成正果为名，要她搬入精舍中居住，其实就是为了方便王韵和其他弟子对她进行施虐，包括不给她提供足够的饮食，长时间在佛像前跪着悔过，甚至还动手剪掉了蔡女士的头发。蔡女士去世后警方发现她银行账户里的200多万早已被清空，被转入了和精舍相关的一个账户内。在案发当日，精舍的3大护法将蔡女士押送到那间茶室，进行了更加丧心病狂的虐打，结果导致蔡女士全身淤伤，横纹肌溶解。他们不仅没有第一时间打电话叫救护车，反而是眼睁睁地看她去世，而且还把尸体搬运回精舍，做出疾病去世的假象。
根据警方手中掌握的证据，李威和他的妻子当时就在茶室的施暴现场，但是他们具体有没有动手参与，目前并没有具体的信息。多说一句啊，李威这个人呢，尽管是前半生风流潇洒，但是在归入王运门下之后，似乎完全转性了，不再流连声色犬马，就连家庭聚会都很少见他参加，朋友之间的问候短信也几乎是已读不回。1年多以前，他低调成婚，妻子同样也是王运的信徒之一，两个人在精舍修行的过程中相识。这种内部成员通婚啊，其实也非常符合邪教里头利用婚姻家庭的关系来绑定成员的做法，可谓是一入邪教深似海啊。李威在短短2-3年的时间里呢，就越陷越深。有律师解读说，就算李威没有动手打人，但是他在事后的录音中教信众如何应对警方调查，并且隐瞒犯罪行为这个事儿，也会被定义为教唆伪证罪以及教唆隐匿证据罪。再加上此案性质恶劣，数罪并罚，他很有可能会面对最高无期甚至是死刑的后果。就算是侥幸得到轻判，这辈子也已经是身败名裂了。可能大家发现了，近些年来演艺圈的明星信教，尤其是藏传佛教的人越来越多。而这次李威出事的上师王运，同样说自己是深得真传的大师，其实却是打着修行的幌子，私下里疯狂敛财，精神控制教众，和邪教无异。在知乎上曾经有个问题，为什么大腕明星富豪们最后都痴迷于佛学呢？下面的一个高赞回答是，当物质的享受到达某种程度的时候，理性的精神追求又不能及时跟进，思想又得有所寄托，所以佛门就成为了众多选择中最容易的一个。这样的心态也很容易让一些心术不正的人钻了空子，尤其是分支众多、修行方式不同的藏传佛教，因为本身自带神秘属性以及信息交流的闭塞，成为了批量生产假大师、假活佛，甚至是邪教的温床。一边呢是有钱但是内心空虚，一边是心眼贼多但是没钱，这么凑在一起就好比是你想睡觉了来了个枕头。只是这样的各取所需、心怀鬼胎的所谓修行，早已偏离了佛家一心向善的本源。就如同周处除三害里面的尊者，口口声声要信徒们归于真我，但其实就是要信徒把一切都贡献给他，自己呢一无所有。不盲从，不盲信，遵从自己的内心，也许才是避开邪教陷阱的唯一方法。感谢收看 M2 档案，咱们下期再见。